日子里亲自体验一下这座监狱里的生活。大壮问他这所监狱到底有多少层，女检察官说一共有200层，而狱长准备的饭其实是够所有人吃的，只是上层的人胡吃海造，下层的人自然就分不到了。说着他就开始为下层的囚犯们平均分配食物，并耐心地向下面的人解释。然而下面的人不但根本听不进去，还骂他多管闲事。大壮眼瞅着这出戏码，心里没泛起任何波动，毕竟当初他也曾幻想过这样做，但人性的贪婪和欲望永远填不满这个坑。不过这检察官还是日复一日唐僧一样的劝说，但始终是一点用都没有，反而被下层的人骂得更狠了。直到大壮听急眼了，他气愤地对底下的囚犯说，如果你们不给我少糟蹋一点食物，我以后每天往饭桌上拉粑粑。这句话果然很管用，下面的人立马就答应了。但这又能怎么样呢？他们顶多也就管得了眼前这一层，上层的人和再下一层的人才不管你那一套呢。接着那个找孩子的女人又跟着饭桌下来了，但这次她满身都是伤，她俩一看受伤了，赶紧给抬了下来。结果女人一醒过来，第一件事就是吃掉了检察官的小狗，俩人也因此撕扯了起来。大壮赶紧把他们给拉开。吃饱喝足后的女人再次踏上了征程。检察官告诉大壮，这个女人是个电影明星，也是我帮她办的手续。她来的时候是一个人，所以她压根儿就没有孩子在这监狱里。随着日子一天天的过去，这天晚上又到了该换楼层的时候了。大壮心里默默地念叨着千万别掉到太低的楼层，结果一睁眼居然被换到了202层。大壮绝望了，检察官不是说只有200层吗？而检察官也绝望了，他选择了结束自己的生命，因为202层不会有食物的。他很清楚善良的大壮跟别的犯人不一样，他希望大壮能靠着他的肉身活下去。刚开始大壮还能靠吃水喝书垫吧垫吧，但这根本不管用。最后他握紧手中的刀，眼神里那最后一丝理智在与欲望的较量中败下阵来。大壮就这样成功熬过了这1个月。等他再次睁开眼，这回厉害了，直接到了第6层。而他的新狱友是个激情澎湃的黑人，老黑是一个有想法的人，他不停地跟楼上的人商量把他拉上去，只要穿过5个楼层他就能成功越狱了。说着他就扔出一根绳子上去，然后就开始往上爬，眼瞅着就成功了，指望上面的人能拉他一把。可结果对方真的拉了他一把，差点掉了下去，还好被大壮一把拽回来，但是那根绳子却没了。老黑气坏了，没有了绳子他就再也没有希望逃出监狱了。看老黑这么有激情，大壮就跟老黑谈合作，只要俩人跟着饭桌一路往下走，控制每一层的进食量，这样整个监狱的犯人都能被分配到食物。有了这次先例，以后大家就知道该怎么做了，这样我们都能活到出狱。俩人说干就干，把床上的铁棍拆了当武器，然后坐上饭桌一路往下走。前50层的人不让吃，因为他们每天吃得饱，少吃一顿也不至于饿死。老黑凭借这股子虎劲儿，大部分人都乖乖听话了。不过总有些人就是不听劝，反正能动手的尽量就不吵吵。等到第51层后，他们就开始分配食物。没多久，两人在一个楼层碰到了一位智者。等知道了他们的计划后，智者建议他们可以把一份完好的食物送回到顶层，以此向监狱长传达一个讯息：这些囚犯并不是毫无良知的，希望能改变监狱的制度。二人觉得有道理，他们选了这盘奶酪作为传讯的食物。随着继续往下走，那些犯人虽然很饿，但还能勉强维持点人性。当下到100层以下情况就不一样了，这里的囚犯们为了活着全都自相残杀，尸体也是越来越多。不一会儿他们遇到了那个找孩子的女人，毕竟是个女人，最终还是被2个壮汉给抓了，一刀接一刀的往她身上捅。大壮赶紧上去帮忙，老黑也是个讲究人，4个人就这样厮杀在一起。不过最后还是没救成那个女人，俩人也是满身的伤，他们强撑着身体爬上了饭桌，可继续往下走，那场景实在无法形容。等到了200层以下，这里就再也没有了任何生机，但饭桌还是在一直往下走，过了很久才停了下来。这一停，居然停在了惊人的第333层。在这一层里，奇迹般的活着一个小女孩，没人知道她是怎么生存下来的。大壮心里很纠结，最后还是决定把那个象征讯息的奶酪给了小女孩吃。没过多久，2个人都体力不支晕了过去。等大壮再醒来后，发现老黑失血过多已经死了。
大壮还有一口气，他拼尽最后的力气把小女孩放到饭桌上，像地狱一般的到了最底层。这时，曾经那个老头在他的想象中出现，他告诉大壮，这小姑娘才是讯息，他自己上去就行了，你还上去干啥？大壮一想也对，就跟老头消失在了黑暗中，而小女孩就这样被送上了最顶层。但这个时候反转来了，其实被送上去的是那一块奶酪。经理很生气，是因为奶酪里有一根头发，他在质问厨师们是谁的头发。至此，电影结束。